几个月前，在洛杉矶一个凉爽的夏夜，我正在跟我爸爸通话，聊台湾的大选。我爸爸以前是个很牛的商人，他曾经多次去到台湾和中国出差，见证了中国真正崛起的时代，也从如今的新闻上得知中国当下的困境和他对世界，尤其是对台湾造成的威胁。那天他跟我说，他怎么也想不明白，台湾作为一个持续被中国威胁、要以武力统一的国家，怎么还会存在亲中的政党呢？习惯了给我爸当中国问题专家的我，居然无言以对。作为一个局外人，其实我也百思不得其解，尤其是在见证了19年香港反送中运动失败，以及20年武汉肺炎传播到全世界之后，台湾怎么还可能有选民愿意给亲中的政党投票？乐乐，其实你说他们亲中有一点不恰当，看来你还是不太了解哦。没错。所以我半开玩笑的跟我爸爸提议，要不咱们一起去一趟台湾，听听本地人的看法。我爸爸迟疑了一下，对我说 Let me check with your mom. I'll call you back at 5. 5分钟过去了，10分钟过去了，20分钟过去了，我爸爸终于给我发来了短信说 We're in。 带着这个疑问，我们开启了法律家庭有史以来最快乐的一次旅行。我们一共去了5座城市：台北、桃园、台中、台南和高雄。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下次直播我们可以详细聊我还有我父母对每个城市的看法。但是今天这支影片主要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鄙人通过这一次台湾之旅的观摩取经，对台湾选举的一些想法和解读，尤其是对柯文哲的一些看法。柯 P，Yeah，What's up， 柯芬？当然，我作为一个洋鬼子，肯定难免会有自己的盲区 ，But screw it。首先，我爸爸始终没有得到令他满意的答案。不过，我在这一次台湾之旅中，有幸参加了很多政治讨论节目，很多多少 ，a lot。最重要的是看中国现在的经济。欢迎劳伦斯亚历山大。劳伦斯亚历山大，要等到共产党灭亡。他们是艺人嘛，然后只要你是参加这些节目的体验和带我父母到台湾四处旅游的经历，都让我深刻感受到台湾巨大的政治热情。一出门，到处都是政治看板，上面的政客都摆着一模一样巨尬的 pose。我们坚决反对台独分裂和外部势力干涉。路口也有年轻人用麦克风跟路人互动，发放政治传单。我本来想仔细听听他们在说什么，却被后方开来的面包车上播放的另一位政客的口号声所掩盖。转个弯又走几步，看到一排老年人头上都戴着相同颜色的帽子，兴致勃勃地为即将开始的造势活动排起了队。要不是赶时间上计程车，我肯定会走过去跟人家聊一聊。好在台湾的计程车司机也从来不会让我无聊，刚一坐下跟师傅问好，告诉他我的目的地，师傅一转身看到我是个老外，马上问我是不是在大陆学的中文。一般在这个时候我都会回答没错，但后来因为讨厌共产党就离开了。哦吼，原本有一点冷漠的司机瞬间就嗨了，他还转身给我一个 high five， my dude， 这他妈才是一个健康的民主社会该有的样儿，该有的氛围。台湾的朋友们，你们可能早就习惯了，甚至有一点逆反，尤其是我们洋鬼子说台湾有多好的视频，你们可能早就看腻了。但是作为一个从15岁开始学习中文，后来搬到中国一个没有政治自由的国家的美国90后，我想告诉你们，Your country is like super special. Sure, there are other democracies in Asia, but such a vibrant and passionate democratic society, it's like super rare. And I'm thankful for the opportunity to have experienced it. 我刚刚描述的这些场景，是我在台湾那1个月里几乎每一天都会见到的，每一次都会让我感叹，台湾这么小的一个国家，居然有这么大的政治热情。这反映的是你们知道自己不仅仅是社会成员，更是可以影响社会发展的公民。这种强烈的民主意识与如今蔓延在中国社会的无力感形成了强烈的对比，所以这也构成了我对台湾大选观察的一个基础，那就是哪一组候选人可以最大程度为台湾守护住这个健康繁荣来之不易的民主。英语里面专门有一个词用来形容我这种思路，那就是 single issue voters。Which it's not a good thing. You don't want to be a single issue voter. But for me, it is that simple. Who has the balls to stand up to China? They have got my vote. Even though I don't have a vote. 我对于台湾社会问题的了解十分有限。Okay, I admit it. 但是我经常听到台湾年轻人抱怨高房价、低收入的问题。一开始我想 ，Come on， 现在哪个发达国家没有这个问题？直到我真正去做了一些 research， 我才意识到，我的天啊 ，Holy shit， 真的很糟糕。
而且看到我在台湾的直播的朋友们都知道，我对于台湾的那个行人步道有多么的不满。But, this is a really important but. 如果你们连民主都没有的话，就更没有选票去解决这些问题了。我们必须要承认的是，当前台湾最重要、最紧急的问题是来自中共集权越来越现实的威胁。祖国完全统一一定要实现，也一定能够实现。而竞争总统的台湾政党和政客们在这一点上的态度才是最为基础和最重要的。In my opinion, okay, in my opinion. Like, if there's a great white shark coming for you, you're not concerned with how uncomfortable your wetsuit is or how bad your snorkel tastes. You're worried about the 18-foot apex predator coming straight for you. 我知道可能有一些台湾年轻观众觉得，干，他们已经威胁我们这么多年都没有动手，你这个外国人想多了。对此，鄙人只想说，你不要用过去的经验和看法来完全判断如今的情况，不要刻舟求剑。Thank you, everybody. Thank you so much, guys. Played Chinese for a long time. Yeah, a long time. So, it's time that we finally talk about the elephant in the room. No, 我指的不是侯友宜，你开玩笑吗？你嘛是讲主张台湾独立的政治工作者，不管你担任哪一个职务，都不会改变。请问侯友宜，你是在竞选特首吗 ？No, you're running for president, president of a country. 那很遗憾，在共产党的眼里，你也是台独分子。So maybe you could shut the fuck up. 侯友宜，你有没有更加有力的观点呢？我提出的是一个3D 战略：贺主、对话、降低冲突风险，同时两岸不断的沟通交流，增进彼此有善意。Listen， 任何对话和交流当然非常好的，没人说交流不重要。但遗憾的是，中国和台湾的交流必须建立在中共所制定的一个大前提之下，那就是台湾必须接受只有一个中国和一国两制。问题不在于台湾方面是否愿意平等对话，而是中共是否会给台湾一个平等对话的机会 ，right？当这条鲨鱼已经快咬到你的大腿的时候，你要怎么跟它交流 ？Wait, hold, please. Can we just talk about this? Can we please communicate? 还是说，只有你侯友宜才掌握了跟中共进行非暴力沟通的秘诀 ？Yeah, right. 遗憾的是，现在中国从上到下只有一个主旋律，那就是一定要武统台湾，一定要解放台湾。极端一点，甚至是留岛不留人。尤其是中国如今的经济面临巨大的挑战，社会矛盾也在不断激化。如果真有中共决定要武统台湾的一天，不会是因为台湾没有跟他平等交流对话，而最可能是习近平感到自己的统治地位甚至人身安全受到威胁，为了转移矛盾而不得已选择攻打台湾。And that could happen. So it's really important that any Taiwanese leader understands China, the Communist Party, and Xi Jinping. Because if you give them a little opening, they will take advantage of it. 因为哪怕对于共产党，对于习近平本人来说，武统台湾都绝不会是一个明智之举，而是走投无路之举。毕竟共产党也是由会花钱、会呼吸、会嫖娼的党员组成。And they would lose everything. They'd lose their money abroad, their mansions abroad, and their mistresses abroad. Right? Because your mistresses are not going to be interested in you if you don't have mansions or money. So please, can we finally hear what the elephant in the room has to say? 我说过，我希望台湾是一个美丽之岛，福尔摩沙，而不是像外国媒体所讲的世界上兵凶战危之地。外国媒体？请问柯文哲，你说的外国媒体指的是哪里的媒体？哪家媒体？因为我听到他的引用，我第一反应就是要去找原文报道，看看原文对于台湾世界上兵凶战危之地摆出的完整论述过程。但因为他的模糊用词，没有指明哪家媒体，我无法找到原文。但我自己曾经确实有读过一篇The Economist 的报道，标题就是 The Most Dangerous Place on Earth。你读完那篇报道就会知道，它更多侧重的是一个客观现实，那就是台海周围遍布大量的潜艇和海军，军事密集度之高，使得这个地方客观来讲确实非常危险。
我也不知道柯文哲讲的是不是这篇报道，但是侯友宜确实前2天有提到这个报道。但不管怎么样 ，The Economist 不能代表全体外媒，没有任何一个媒体可以。无论是《纽约时报》、《华尔街日报》、《华盛顿邮报》等等，几乎每天都有台湾相关的报道。但柯文哲居然在总统竞选的舞台上选择简化和笼统，dude。这给我第一个感觉很像是在试图梳理一个假想敌，好像是 us versus them, Taiwan versus the world. That's bullshit. It's not Taiwan versus the world. It's democracy versus dictatorship. That's the key issue here. So it's important not to speak so carelessly, especially when you're running for president of the freaking country. 我不得不承认，当我听到我希望台湾是中美沟通的桥梁，而不是中美对抗的棋子的时候，确实感到有一些被冒犯。美国总统拜登不止一次明确表示过，如果中国试图武统台湾，美国绝对会派兵保卫台湾。To be clear, sir, U.S. forces, U.S. men and women would defend Taiwan in the event of a Chinese invasion. Yes. 我自己有好几个朋友在美国陆军和海军服役，如果真的发生战争，按照如今美国总统的承诺，那他们很有可能要上战场，要拿自己的生命去捍卫你柯文哲你的国家的主权。在你看来，这个关系就叫棋子吗？因为我觉得这个明显是盟友的关系，而盟友的关系除了两肋插刀，也有互惠互利，但不能仅仅因为涉及利益就简单的说这是棋子和棋手的关系。希望台湾的总统可以变成中美沟通的桥梁，而不是中美互相对抗的棋子。And it doesn't make any sense for him to say 做中美的桥梁。哇，柯文哲，你把自己捧得有点太高吧？美国和台湾的关系跟美国和中国的关系，这两者虽然存在交叉，但是完全是两码事，好吗？不要把这两个事情混为一谈。而且柯文哲，你不会英文，普通话说的也没我好，要做中美的桥梁，找你不如招一个叫乐乐法力的人。What's up？但我做不成这个桥梁，是因为中共不允许质疑，不允许说实话，所以你要怎么做？我很好奇，你要怎么做？你是要帮我们破译中共的话语体系吗？毕竟他们的媒体只能信党，所以你是可以帮我们破除迷雾，看清中国社会和经济的真实情况吗？你是要帮我们关掉中共在美国土地上设立的那些海外派出所吗？还是说你要帮忙调查武汉的实验室，调查新冠肺炎的源头？没有 No。Come on， 这话说起来漂亮，但是你要怎么做？ I'm serious. Let's hear Ke Pi's stance on China. 根据我的经验，我们可以用5个互相的原则跟大陆相处：互相认识、互相了解、互相尊重、互相合作，还有最后一样，互相谅解。怎么没有想到5个互相？那原来关键就在5个互相。自从中国最高领导人习近平上台到现在，请问他说过的哪一句话让你觉得他愿意做到你提到的5个互相？解决台湾问题是中国人自己的事，要由中国人来决定。Ke Pi's entire stance on China is a simplified pile of crap. Crap actually has value because it can be used as fertilizer. And 5个互相 has zero value. It doesn't even have the value of poop. It doesn't have the value of poop, and it doesn't have value to the people of Taiwan or the people of the free and democratic world. The question I keep coming back to is 他居然提出5个互相这么容易被击破的论点，是因为他真的很无知，还是因为他别有用心？接下来到乐乐法律的阴谋论时间，大家赶快戴上你的 tinfoil hats。I called Ke Wenje the elephant in the room because despite the fact that he's definitely not going to win, he is the most influential factor in this election, 可能没有之一。柯文哲可以分流年轻人的选票 and that is the only way I could see the KMT 国民党 winning. And that is what China wants. So, 我要再次提问，是因为他真的很无知，还是因为他别有用心？我个人倾向于后者，因为在我看来，他和副总统候选人吴欣盈对于胜选都没有抱任何希望。尤其是吴欣盈，显然是不觉得他所在的民众党有赢得选举的可能性。小美琴早就放弃了美国国籍，在被记者问到美国国籍问题时，也非常坦荡和直面问题。而反观吴欣盈是怎么回答的呢？这是很多年前的事情了，而且这跟选举完全无关。这不是我觉得要对外的，这是
我跟美国政府之间的事情。You're running for vice president of the country, which means that unfortunately, your U.S. citizenship is not just between you and the American government, it's between you and the voters of Taiwan. 让我觉得疑惑的，其实不仅仅是他这种不公开和傲慢的态度，而是他作为一个副总统候选人，面对这么一个关键问题，竟然回答得如此漫不经心和无所谓。She's using this clearly, in my opinion, as an opportunity for clout and fame. What about 柯 P 呢？大家觉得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们的想法。最后，我要告诉大家，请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我是乐乐法力，我们下次再见。Peace.